我感觉就真的是圆了我一个梦想，这些礼仪环节都是融入了新式的中国婚礼的习俗，老师把它变成了一个特别美好的寓意。好，三梳礼，一梳举案齐眉，二梳比翼共双飞，三梳永结同心配。有请阿姨给新娘戴红缨。进行家祭礼，一二三。阿姨给要出嫁的女儿准备了一个惊喜。惊喜？猜猜看是什么？哇，金手镯，金镯子。希望你们的生活圆圆满满。谢谢妈。看见家乡的物件，时常的想起家乡的亲人。好，礼毕。